吃饭。今天吃鸭脚、鹅头，还有鹅翅膀。看来用手哦，还是用手。红烧的木瓜啥？你好像带火锅的了。放的，都是放的。没。我下锅了哈。耳朵快心没有？他妈不得去我们搞。要得嘛，回酒店再来嘛，啊，好好好。啥子都可以吧？啥子都可以嘛。这脚还吃不动。哎呀，每次都想笑哟啊！你说我，他真的是。他这个他就好点人，好看吗？哎。把这个这个这个声音有点声，你看他妈的，他给我开始打电话，可能不可以联系，太高了，是吧？先给点稳定。
같은데. 나그 시식이 받아 버리 큰거는 머리 시하고 머리 진짜. 근데 그건 많이 끈적이네. 오늘 뒤에 야자 끈적이라. 준비 준비하세요.